不敢停太久，一卸完货立刻走，设货车专区给方便，顶多附加限时条件。但同一条路上再往前三四十公尺，规定完全不一样。不管搬多快，都已经违规了，因为这里立告示牌，整个白天最精华时段全部禁停，被货车驾驶抱怨非常不便民。停车格本来就很少，那其实说实在的，我是觉得真的可以检讨一下，说时间上的问题。你有没有被拖掉过？啊，有啊，我们公司常常被拖掉啊。这个卸货格根本对我们来说没有用处啊，因为八点之后我们上班才要送货，那你到晚上八点这段时间我们根本用不到啊。那你更形同虚设啊！有车格却停不了，仔细看还留了满地被拖掉证据。北市信义区这个车格真正规划货车使用时间是清晨五点到早上八点，接着一路禁停到晚上八点，再从晚间八点开放小型车停到清晨五点。除了货车司机抱怨谁八点前送货，一般驾驶也不懂谁清晨五点会来移车。他应该可以规划到八点左右吧，上班时间的时候这样，就刚好顺便来前车。对。8点给车辆去装卸货，那8点到20点，因为考虑到说有银行啊，所以前面就是规划为黄线的临停需求。它禁止停车其实是任何的车种都不能久停，但是可以临时停车。交通局回应，当初都有会勘考量过，主要针对市场需求而定，只是车格画了禁停，又画了黄线，供银行办业务使用。但愿驾驶人真的看得懂。三立新闻综合报道。